大家好，我生存哥老三。刚才给我家那个谷子地除草的时候，听到这个山头上老是有东西在叫，我上来看了一下，原来是这个蓄水池里面困住了一只小狗。我给摄影师打电话，让他给我拿了一条绳过来，我现在下去想办法把这狗给救上来。对。我刚才围着这个蓄水池转了一圈，也没有地方绑绳，这怎么下去啊？这小狗肯定是从这个地方掉下去的，下面有水，它肯定是那个想喝水了，不小心给掉这里面去了，这怎么下去啊？狗，别着急啊，一会儿下去救你。那绳子实在是没有地方绑，然后把我这个车开回来了。一会儿把这个绳子绑在这个车上下去，肯定这个车应该没有问题啊。看这个狗肯定已经把它饿坏了，还在叫它。这个车应该能承受住啊！现在下去。别怕狗，这个狗好瘦啊，肯定已经掉下来好几天了。瘦成那个皮包骨了，都瘦成了。过来，别动。瘦没了，这个狗快。这狗怎么弄上去啊？来，摄影师，你看能不能够到？啊，差一点。哎呦，我别让这狗咬我。差一点。不知道啊，等着，我垫2个石头在下边，想法垫2个石头，能不能够到？别让它咬你啊！应该没事。看着，别让它咬到你啊！怎么了你？刚才没事吧？没事，掉到这个小沟里面去了，就磕了一层皮。注意着点啊！好。这个鞋太滑了，把鞋往下扔上去。哎呀，上不去啊！哎呀，这个井太深了，感觉最少得有3、4米吧，得有4米将近。哎呀，蹭死我了，太难受了，把手蹭的都蜕皮了。还有这儿，哎，刚才那只狗呢？看这只小狗，过来，这小狗瘦的啊，瘦的就剩皮包骨了，肯定是在那里面饿了它好几天了。还有就是这个狗。这个狗它肯定不是那个流浪狗啊，肯定是家里养的那种狗。如果流浪狗的话，把它救上来早就跑了，把它救上来还不走，跟着我们，说明这个肯定是有人家是养的，跑出来掉到这个井里面去了。我回去
在我们村里问问，看是谁们家的狗跑丢了，还给他。今天收我们家那个向日葵来了，就是平常我们嗑那瓜子，就是这向日葵。不过我们这个向日葵呢，是用来那个打那个瓜子油的。今天看是长得怎么样，今天把它给收了。这向日葵长得不赖呢，这向日葵，这大向日葵。哦。这个向日葵长得不错啊，个头这么大，看里面都是满满的那个瓜子啊，看里面都是瓜子，里面都是瓜子。呵呵种这个向日葵比种那个玉米强一点，因为这个向日葵这一亩能产个400-500斤这个瓜子，这个是2斤瓜子榨1斤油，也就是这一亩地能榨个200多斤油。在我们这儿的行情，这1斤油6-7块钱1斤了，这一亩地也能赚个1000多。哎呀！你把俺们这纪念品怎么拿点吓鸟来了呢？这个鸟快把咱们这个葵花籽吃没呀！他那个屋里我看到有两么这个，这个鸟，这个那什么，挺寒碜的，我就拿出来吓鸟来了。你怎么刮了这么路呀？那个第一个那个大鸟儿说给小西过生日买礼物，那边那个大熊是给我媳妇儿谈对象的那个也给买了个生日礼物。都是纪念品，你说拿这啥鸟儿来呢？咱们这瓜子这个鸟儿一点儿也吃了，这个穿不了这两么这个玩具的。要不这个鸟儿都把这个葵花籽吃完了，咱们这一点儿没吃了，吓住鸟儿了这两么这个。把鸟儿可吓走了，把俺们这纪念品从俺们那吓鸟儿的，鬼好东西。你看这个瓜子一点儿没吃了。你看这种向日葵。就是被鸟儿给吃掉的，我娘太有意思了啊！看这俩毛绒玩具挂的，别说吓鸟儿了，就是大晚上了，2个人过来看到这2个东西也得吓坏，哈哈。这第一个是给我大闺女过生日买的，那是给我媳妇儿买的生日礼物，都让她拿过来吓这个鸟儿来了，因为这个鸟儿经常吃这个葵花。看那边，我们家隔壁种地的用的那个小棉袄吓鸟儿的，那边。也是用的衣服啊，这个向日葵都长这么个大眼睛，你看，细了都强，真大这个。
向日葵都收回来了。今天种这向日葵是半亩地，收了这么一大堆。今年这向日葵挺丰收啊，哈哈，这2个个头不小吧？好了，今天视频说到这儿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